哎，天一，吴教练叫你过去。啊？他叫我干嘛？不知道，他脸色特吓人。哦。教练，你找我？来了，准备一下家训的事。 别收拾了。啊？家训，没听懂。好好练，别给咱们事丢人。不是，什么意思啊？不是李诗琳要去吗？讲吧，干了什么事儿？ 周晓光，留下来写检查，一会儿集合的时候念给大家听。你出去，取消比赛资格，明天给我交检查。好的，教练。还有你，杵在这儿当门神呢，赶快走！没看见你，嗯。 哎，你不是才说不要随便拿自己的前途开玩笑吗？怎么你就他欠揍？就你这个技术，第一次打架吧？谁来得及管那些？我感觉啊，那个周晓光就是嫉妒你的美貌，觉得你长得帅，才下手这么狠的。丑了？是更丑了。<笑> 我真是高看你了，指望从你嘴里吐出什么象牙来啊！你自己打架垃圾，你还不让我说呀？你跑步成绩那么差，不也是一样？上次不是我赢了吗？我们可以再。